我们来说一下啊，我们进入到严肃认真的选合作伙伴环节。现在是我们常驻的推荐时间，展示你们的实力和向你们想合作的合作伙伴推荐自己。哦，展示一下实力是吧？哥哥，我先不说别的，咱弄个和声，怎么样？哎，来一首超级英雄吧，炫个技吧，好不好？帅！来，音乐。陈赫，我们不需要任何音乐。需要音乐吗？我们就是像这种蝉鸣一样，我们在这个大自然里面，我们去感受。要蝉鸣吗？这是什么环节？谢谢大家。好听。谢谢。好听，听见了，听见了。天籁之音，只能说天籁。行为艺术。老师们，有没有看上我的，觉得我还行的？哎呀，古兰关。因为我们都是福州人，所以我觉得歪呀，我们肯定要一起唱，因为他毕竟是。你是因为是老乡，所以同情他。我等一下，我不是编，我想一下。7686不离虎揪。对，7686不离虎揪，因为我们都是来自福州嘛。对，但我福州话说的不好，其实。没关系，只要会歪呀就可以。OK。对。歪呀，老师你选我了，对不起。哦，你好可怜啊，都没有人找你，没有任何一个老师找你，好可怜。我想跟超哥唱《康定情歌》。西林。OK， 有了，可以了。下一位。我试试啊。为你写诗，为你静止，为你做不可能的事，为你我学会弹琴写词，为你失去理智。我就是奔着吴克群来的。克群老师，希望你能选择我，希望你可以选择我。妈妈，为什么小时候没有让我学吉他？我大概从小学开始，这合适吗？我真的是从小学开始，然后大舌头，将军令，还有刚才唱的为你写诗，我真的是，周杰伦、吴克群，还有，你看其他就想不起来了，跟周杰伦并列，真的。其实我也是，真的我也是。我真的很想跟克群老师在台上唱一首歌，而且现在很紧张，说实话，我也是，说话都在抖。我也是，很少会有一个武哈的嘉宾让我来之后，我会感觉紧张。我也是，你上一边行。我希望能跟您合唱一首歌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也是，真的。好，小鹿。没有，我也很喜欢各位老师，就是对。没了。没了。我问，需要我们帮你和声吗？真的，那就来一首吧。来，3、2、1。我看着没剩多少时间，能许愿翱翔多一天，我们的明天。我问着还有多少时间在眼前能 OK 难受，就到这儿，就到这儿。啊耶！哎，你没有说你要啊，主要是重点你没说呀。我每位老师我都可以，如果都来更开心。我也是。哎，没有你。好，范老师。我是条件比较差的各位老师啊。真的，我因为是没有这个细胞的，但是4个老师哪看中我，我会全力以赴。好，你们在台上站成一列，所有的老师展开第一轮选择，你们就站在你们觉得可以合作的人背后就行了。陆哥，你能 R&B 吗？不是山歌吗？R&B 版。西林那个很难哦。哦，很难。可以。OK。预备，开始选。哦，那会有人落选啊？对呀，我。
好，这一轮选择代表大家的优先选择啊，就是合作的主歌，请大家转身。哇啦啦！谢谢。你还在啊？你还在？啥意思啊？落选是吧？落选秀。没有人选，我可以下班了吧？那我先回上海了。请大家再转过身去，我们进行第二轮选择。还有第二轮啊？有第二轮。我的心呀，我的心，这么明目张胆，朋友。好，请各位老师进行第二轮选择。我听到脚步声了。我会乐器。好，选择完毕，请大家转身。biu biu biu biu。哇哇！你要唱4首歌哦。晚上好好排练一下。这得额外收费的吧？4首，过多，太多，商量一下。好，我们这次帮手除了4位音乐飞行员，还有3位优秀的音乐制作人。AT 老师啊，就是我们舞哈主题曲的制作人。对，见过。他负责的是《阿里山的姑娘》和《望春风》这2首歌曲的编曲和制作啊。然后还有我们的新朋友治国老师，他负责《康定情歌》和《纳鲁湾》这2首歌曲的编曲和制作。好高，好高啊，好高啊！这不去打球有点浪费啊。哎呦我，2米差不多。还有我们的新朋友妹老师，他负责《山歌好比春江水》这首广西代表性山歌的编曲和制作。妹哥，我们合作过。哎呦，超哥，hello。这3位其实都是老舅的好朋友，老舅一直在帮我们共同进行编曲啊，帮他协调这个事情。老舅老操心了，天天在群里，对，说我的哥们儿都要来了，每天都在发微信。对，人不在，魂在。然后这次的歌会，3位会全程陪伴我们进行后面的筹备工作。从现在到明天的正式演出还有24个小时，时间紧迫，大家洗个澡，抓紧时间练习。排练前大家先吃个蒸汽冰淇淋，美妙一下。我要吃这个。好，大家赶紧练习吧啊！我们抓紧时间把歌分掉。好。哎，我们给谁演啊？我们的舞台知道给谁演才会有那个兴奋度吗？是这样的，明天白天，所有的导演都会到桂林机场、阳朔高铁站、码头，所有来阳朔游的游客，跟所有的游客对舞哈的街头暗号。就快跟我走吧。对上的就接过来。哇，这么刺激！比如说舞哈、敖哈，他们接，就跟我一声。哎呦，自己都不知道。明天你不能去啊。你今天有点太紧张了。紧张啊！你话都不说了。偶像在，我妆发都花了半个小时。而且你穿的高跟鞋出来的。高跟鞋要跟哥同台啊！我应该跟克群哥现在差不多高了。这么高？而且克群哥那2首歌都挺难的，我很想跟他合唱，但挺有挑战的。哎，克群哥没选你啊？对啊，选我了。你怎么就自己就定了？选我了。但今天冕子这样啊，我还真的有点失望。他第一次上传都没有这么紧张。嗨，我见到你们也没啥感觉，是吧？冕子啊，那你唱哪首？我觉得《望春风》可能我会更熟悉一点。克群哥，这是假爱。对啊，我以为是要唱2首。哎，克群哥，这是假爱。2首我都唱。克群哥的《大鲁湾》还有谁要唱吗？挺难的，真挺难的。说实话，挺难的。纳鲁湾我还知道一点，范老师知道一点。范老师知道知道他纳鲁湾那个，因为熟悉的呢，可
可能会好一点。可以啊，可以学一学。好，望春风、绵绵各群歌，太好了。纳鲁湾，范老师绵绵各群歌，可以，没问题。